第1821章，陆州缓缓开口：“白泽。”白泽听到那熟悉的声音，看了一眼出现在不远处的陆州。白泽眼睛睁大，浑身的祥瑞之光变大了数倍，照亮了方圆十里。之前他都是故意隐藏自己的光芒，以免被人类发现，如今再次看到主人，他欢呼雀跃，兴奋躁动。白泽释放了他的力量，以宣示他的兴奋，发出巨大的叫声，荡漾了出去。白泽这是……十人目瞪口呆。他们苦心要抓的凶兽不仅不跑，反而朝着他们飞过来了。白泽落了下来，落在了陆州前方十多米的地方，一步一个脚印走到了陆州身前。众人一脸懵逼啊，石化当场。陆州的目光也落在了白泽的身上。百年时光，白泽也老了一些，神态上变得更加成熟，身上的毛发旺盛了许多，气息更加精纯。白泽还是那个白泽。百年沧海桑田，物是人非。白泽的眼中充满了兴奋以及激动，陆州的眼中却是充满了温和与感动。哎呀，老朋友啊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抬起大手，轻轻放在白泽的身上抚摸了两下，白泽跪了下去，似乎是请主人上去。陆州也没有拒绝，移形换位出现在白泽的后背上。走。白泽踏地而去，光芒四射，划破天际，朝着远处掠去，留下了一脸懵逼的十个人，咂巴咂巴干燥的嘴巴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就在陆州离开后两个时辰，深渊远处的上空出现了一道巨大的光团通道，数名修行者从通道中缓缓降落。小渊儿和海螺看向深渊，说道：“到了。”海螺说：“今天是师父的百年忌日，也不知道师兄们会不回来。应该来不了吧？上张大帝算是比较宽容，其他几位跟太虚对付不来。嗯，不用多想，回头我会跟他们联系的。”众人朝着深渊掠去。按照事先准备，取出祭奠用的物品，朝着下方掠去。当他来到樊龙印所在的位置时，露出了疑惑之色。啊，樊龙印呢？海螺也飞了过来，发现了这一点，惊讶道：“樊龙印是师父的东西，怎么会消失？”上方几名修行者看了一眼，觉察到了问题所在。两位姑娘不用着急，有什么事儿尽管吩咐。小渊儿皱着眉头，试图找到一些痕迹，可是这半空之中哪有什么线索。他露出了悲伤的表情。就连师父的东西也没了。海螺叹息道：“可能是深渊变大了一点，樊龙印掉下去了。师父，师父。”二人一边说着，一边低声啜泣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二人祭奠差不多了的时候，上方的修行者才开口：“大帝说过，离开太虚不宜太久，两位姑娘，是时候回去了。”“再等等，百年忌日，能不能多给点时间？”小渊儿抱怨道。“此姑娘说的是，那就再等一个时辰。”他们都清楚，这两个丫头在上张那儿的地位，不敢轻易怠慢。两人又在深渊中待了一段时间。小渊儿和海螺离开了深渊，刚要离开，便听到深渊边界不远处有人破口大骂：“哪个不长眼的，连坟墓都抢，祖上缺德的玩意儿！”小渊儿和海螺循声望去，看到那人影。看护他们一同来的太虚修行者说：“敦赃天齐坍塌过后，九连的修行者出现在敦赃的数量变多了。敦赃天启相较于其他天启，凶兽变少了，等于呢变得更加安全了。”“那人是谁啊？”刚问完，那人继续破口大骂：“
刨坟的王八蛋，别让我逮着你，否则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，抽骨扒皮。小渊儿疑惑道：我们去看看。两位姑娘，正事要紧。现在就是正事。小渊儿和海螺没理会那人的阻止，朝着那边走了过去，其他人不得不紧随其后。来到跟前，小渊儿认出了此人，笑道：端木大圣人。端木点一时吓了一跳，没想到有人靠近，竟神不知鬼不觉。上章的修行者看到端木点，不由疑惑道：端木大圣人不是回到太虚了吗？怎么还在这里啊？他们都知道端木点是镇守敦赃天启的守护人。端木点看了一下周围的环境，露出了悲伤的表情。敦赃毕竟是我守护的地方，多少年了，还是有点感情的。我作为这里的守护者，来这里看看，也算合情合理吧。合理合理。小渊儿笑嘻嘻道：端木大圣人，刚才你骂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想起以前痛恨的人，恨不能把他的祖坟给刨了。端木点脚下一踩，那原先的坟墓区域凹陷了下去。哦。小渊儿点头。那你继续，我们就先回去了。不送。小渊儿和海螺以及上章的修行者朝着远空掠去。端木点心中松了一口气，回头看了一眼凹陷的区域说：老陆，别怪我啊，你在天之灵可要保佑我们。与此同时，陆州和白泽出现在金莲摩天阁的符文通道之上。走出符文通道，便看到屹立在金庭山上的摩天阁。这曾经是他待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地方，故地重游，要是说没点感慨，那是假的。陆州不由长叹一声，拍了拍白泽，朝着摩天阁大殿飞去。飞到半途，便看到山腰处的四位长老。可能是陆州的修为登峰造极，他们完全没察觉到陆州的出现。看着他们在演武场上努力修行，陆州不禁感慨，轻声开口：四位长老近来可好啊？这一出声，四位长老纷纷抬头看向空中。常年在深渊之下，陆州的形象更像是一位野人。四位长老愣了一下，差点没认出来。但那一身天痕长袍，还有坐骑白泽，令人熟悉不过。四位长老齐刷刷起身，站成一排。他们能明显地感觉到身子正在颤抖，这是兴奋刺激的颤动。第1822章。冷罗、左玉书、潘离天以及花无道同时躬身高声见礼：拜见阁主。回来得很平静，心情却异常激动。100年了。陆州点了下头，离开了白泽的后背，落在四人跟前，负手而立。好。话音刚落，潘仲、花月行、周继峰从远处掠了过来：拜见阁主。无需多礼。陆州挥袖，三人起身。陆州感觉到非常疑惑，就你们几人，其他人何在？这一问，四位长老低下了头，露出了惭愧之色。四人同时单膝下跪：我们四人没能保护好丫头，他们被太虚中人抓走了。陆州眉头一皱，心情沉入了谷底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四位长老将离开文香谷之后的事情一一阐述，然后将摩天阁弟子为了保持平衡分摊九连的计划也详细说了下。说到这里，潘离天说：听说太虚掌握了一种可以定位的神物，我觉得此事没那么简单。那个叫七生的人心思缜密，好像知道我们会出现的地方似的。七生是突围殿的新任殿首，
不过奇怪的是，老朽与他交手，他的修为远在老朽之上，竟没有下狠手。左玉书说道：兄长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总觉得这人和你的七弟子有几分相似。七生，家中排行老七，是不是说老七还活着呀？其他三人不是没有这个猜想。当小渊儿和海螺被抓了之后，他们来来回回想了一下，总觉得这个行事作风和老七太像了。可是于正海亲手将他的尸体抛入了大海，怎么可能？花无道疑惑不解，连陆周也疑惑不解。没有什么东西能够欺骗我的眼睛。陆周对自己的力量非常的信任，至少到现在为止没有怀疑的理由。百年之前他尝试过几次的天眼神通，皆提示无效目标，也证明了老七的死亡。但眼前的七生也值得怀疑。如果是七先生的话，那他为什么要抓走同门师兄弟呢？花无道又问。这几个硬逻辑必须解释通，否则无法证明他的身份。你又不是不知道他的行事作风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不排除他用这个方法保护大家。冷罗说。也有道理。花无道点头。否则他完全没必要留着大家的性命。冷罗道。七生是老七复生的意思？若真是七先生，说明他极有可能掌握了复生之法。四人讨论的时候，陆周也在想，会不会是他呢？眼下无需多想，若他真是老七，那是天大的好事儿。若不是，老夫定让他付出惨重的代价。其他人何在？左右使沈西和李小莫本就是黑塔中人，如今黑莲的实力大增，黑塔在这百年时间里不断扩张，为了不连累摩天阁，他们已经回黑莲了。潘仲解释道。孟护法去了千柳观做客，只要阁主一声令下，他就会立刻归位。孔文四兄弟回到青莲老家去了，青莲很多势力盯着摩天阁，黑莲的黑曜联盟和皇室接走了红福姑娘，他们答应支持摩天阁。秦奈何时常往返青莲和金莲之间，有秦真人照看摩天阁，大家才算相安无事。潘仲说得轻松，事实上摩天阁成员这段时间过得很苦。阁主的死讯不知道为什么传了出去，以至于修行界大有树倒猢狲散，墙倒众人推的节奏。若不是这些势力的支撑，只怕金庭山早已成了平地。老夫不在摩天阁的这段时间，你们受苦了。阁主千万不要这么说，如今您归来，摩天阁定会重塑辉煌。潘仲心情激动地说。通知他们即刻归位。是。无法归位的，老夫亲自前去接应。是。众人躬身，他们知道大炎的信仰在这一刻回来了。入了夜，陆周却无心修炼，也无心睡眠。百年时间的枯燥修炼，要是说没有一点反感，这也不太可能。他现在只想好好享受一下作为人的感觉。他让人重启炉灶，做了一顿丰盛的晚餐，准备了热水，舒舒服服洗漱一番。摩天阁的四位长老也是激动的一晚上没睡着觉。潘仲和周继峰按照陆周所说，将归位的命令传了出去。第二天早上，得知阁主归来的孔文四兄弟丢掉了手中的活，从符文通道赶往摩天阁。周继峰和潘仲的积极性大了很多，带着四人赶往东阁。一入东阁，四人便单膝下跪，齐声高呼：拜见阁主，拜见阁主。能听得出来，他们这些声音里啊，蕴含了太多的激动、兴奋以及委屈。陆周从东阁殿走了出来，看向四人。百年时间过去，
四个人的模样未曾改变，他们四个抬头看向这昔日带着他们一路横扫未知之地的阁主，一时情难自禁。如他们所愿，阁主真的回来了。陆舟点了下头，起来说话。谢阁主，这些年可还好？四人站了起来，孔文说，一切都还好，只是不在摩天阁待着难免感觉无聊。你们离开摩天阁也是不想摩天阁太过被人注意，老夫可以理解。修行界都在传言说您跪天了，我们兄弟四人就是不相信，一直在等您回来。过去的事不用再提。他转头看向潘仲，潘仲，其他人为何还没有回来？可能被绊着了。花无道出现在东阁外，说道，花月行求见。进来。花月行抱着弓箭，箭步如飞地走了进来。花月行拜见阁主。花月行声音洪亮，陆舟示意他起来说话，花月行起身。第1823章。花无道就站在一边，笑着解释道，这些年我让他留在神都做事，反正在摩天阁也是闲着。嗯，修为精进不少，值得嘉奖。多谢阁主夸奖。其他人未归可有原因？还没回应，估计是有什么事吧。被撵，本座亲自接应。是。四位长老一时没有想到陆舟会做出这个举动，以他的身份和地位完全没有必要去接应这些下属，时机成熟了自然会回来。这样的摩天阁阁主又怎么能不让大家死心塌地的追随呢？飞碾准备好了，是司无涯离开之前做的新式空碾，无论是速度还是空间都比以前的穿云飞碾要好得多。当天上午，陆舟率四位长老潘仲和周继峰、花月行乘飞碾经过大型符文通道进入了黑莲。按照陆舟的想法，赵鸿福应该先接回来，他掌握着符文通道的能力，有了他后续走南闯北也会方便很多，这样的人才不可或缺。黑莲，黑曜联盟，当初的黑曜五虎早已逝去，新晋盟主张别乃当时黑莲联盟的长老，如今顺理成章成为了黑曜联盟的盟主。盟主，那个赵鸿福做事似乎不太积极呀。张别转身看向下属说，赵鸿福本是大元王庭的人，后来加入了摩天阁，百年前摩天阁的阁主去世，十大弟子早已不知去向，剩下的人犹如一盘散沙。说着张别长叹一声，唉，想当初的摩天阁可是风头无两，如日中天呐。那现在怎么办？那下属没听明白。张别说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如今九连相互沟通不再像以前那么封闭了，黑曜联盟终究是小势力，无法跟摩天阁相抗衡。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，这赵鸿福瞧不起我们这小庙也属正常。过两日我再跟他聊聊，若他真不愿意待在这里，我便送他回大元王庭。是。就在这时，又一名下属从外面走了进来，躬身道，陈武王驾到。快请。不多时，一身华服的陈武王走了进来，他的身后跟着两名士兵抱着他的虚空锏。一入大殿，陈武王便抱拳道，张兄进来可好啊。陈武王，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张别上前笑道，以前的黑曜联盟和王庭的矛盾比较深，
如今双方利益相同，竟是走到了一起。陈武王也不客气，走到旁边的椅子上坐下，说道：本王也不拐弯抹角了，上次跟你说的事，你考虑的如何了？你们想要赵鸿福的话，得问问他的意见。张别说道：问他？你身为黑曜联盟的盟主，自然要问你才对啊。赵鸿福可是摩天阁的符文师，如今修行也不低，我可做不了他的主。陈武王说：摩天阁已经不是当初的摩天阁了，当然了，本王也很尊重鸿福姑娘，可你就不同了。赵鸿福为什么会到黑曜联盟做事，你心里难道就没点数吗？又不是黑曜联盟一方势力，再说了，我可是盛情邀请的鸿福姑娘。好，那就问问她的态度。张别示意下属去叫人。过了一会儿，下属带着赵鸿福进入大殿。赵鸿福和以前一样大大咧咧，只是整个人没以前那么开朗了，也许是年岁阅历的增长，使得他沉稳成熟了许多。赵鸿福见了二人，亦是径直坐在一旁。不知盟主叫我何事啊？张别说：陈武王说了，想请你去王庭做事，如今九联相互沟通，缺少大量的符文通道，符文师可是香饽饽。陈武王朝着赵鸿福拱手：鸿福姑娘，不知你考虑的如何呀？你放心，到了王庭，陛下必封你为王庭首席的符文师，统领符文院，上下3000余人皆归你管，其他的条件任由你提。这一番话听得张别眉头直皱，这是在寒酸黑曜联盟啊。赵鸿福想都没想，便拍了下椅子扶手：不好意思啊，没兴趣。鸿福姑娘，你再考虑一下。张别其实也不太想留着他了，这就是个烫手的山芋，人人觊觎，加上摩天阁的背景，总有些实力盯着。鸿福姑娘，陈武王也是好意，我说句不太中听的话，希望你别不高兴。张别说：摩天阁已经倒了，九大弟子早已入了太虚，陈武王的建议你应该慎重考虑。赵鸿福皱眉，有些不太高兴的道：所以你们就敢欺辱本姑娘，当本姑娘是商品？这……张别被堵得说不出话来了。鸿福姑娘息怒，这段时间黑曜联盟亏待过你吗？当初黑曜联盟是和摩天阁有矛盾，但那是过去的事了，我们应该展望未来，携手合作。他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做事不积极，每天像是混日子似的。陈武王说：张盟主，鸿福姑娘来去自由，你何必说那些难听的话呢？话音刚落，一名下属急匆匆迈入大殿，躬身道：盟主，陈武王，摩天阁驾到。摩天阁？两人同时起身，眼睛一睁。哪怕过去了百年，世人听到摩天阁这个名字，无不汗毛直立，头皮发麻。赵鸿福疑惑道：摩天阁？三人疑惑不解，迅速走出了大殿，看向前方。在大道的尽头，一座飞碾落在地面上。黑曜联盟的修行者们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没人靠近，像是被无形的力量挡住了似的。摩天阁四位长老依次站在前方。赵鸿福惊讶道：长老。第1824章。接着飞碾上传来威严而平静的声音：赵鸿福。赵鸿福心头一颤，他很熟悉这个声音，时常在梦中也听到过。他甚至幻想过阁主若是归来该有多好。他以为的阁主已经死了，他以为的摩天阁不存在了。还不赶紧拜见阁主？冷罗说道。
张别和陈武王皆是愣在当场，他们眼睛瞪得老大，不敢相信地看着那飞撵。潘仲撩起飞撵的帘子，那熟悉的身影，昔日摩天阁的王者缓缓走了出来，傲立于飞撵之上，俯视众生。赵鸿福健步如飞，飞掠了过去，跪地道：“阁主，你回来了。”“本座来接你了。”简短的一句话，令赵鸿福百味杂陈。赵鸿福自诩心理坚韧，竟也情不自禁眼圈泛红。张别、陈武王只觉得胸口中顿时出现了一股重压，压得他们喘不过气来，两人的手心立时出满了冷汗，脊背尽是凉意。他回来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赵鸿福激动地站了起来，回到了四位长老的身边，从头到尾没人敢阻拦，甚至连一句话都不敢说。张别恨不能现在就把盟主之位传给别人呢。怎么办？好慌啊！张别的脑子像是宕机了似的，一片空白。短暂的麻痹过后，他才缓过神来，下了台阶。可能是因为太过紧张，最后几级台阶还没走完，一不小心扑通向前，差点摔倒。张别见过陆阁主。张别高声道。陆州俯视张别：“你是黑曜联盟新任盟主？”“正是晚辈。”陈武王亦是如此，来到跟前躬身见礼：“陈天浩见过陆阁主。”“陈武王，百年过去，老夫都有些记不清你的模样了。”陆阁主见笑了，我这种货色哪能入您的法眼呢？这话听得张别头皮发麻呀。好歹是王庭的王爷，竟这么自贬身价，真是为了活命脸皮也不要了。赵鸿福。属下在。这些年你在黑曜联盟过得如何呀？你只管如实言明，若有半点委屈，本座屠黑曜联盟满门，为你出气。黑曜联盟的修行者们瑟瑟发抖，他们都听过摩天阁的大名，也不认为陆州还活着呀。可这么一个大活人站在面前，难道是假的吗？谁敢不要命出手试探一下？赵鸿福回头看了一眼陈武王和张别，如实回答：“张盟主和陈武王对属下还算尽心，没有亏待属下。”一番话说出来，张别和陈武王松了一口气，这从鬼门关捡回一条命的感觉真好。本座要接赵鸿福离开，尔等可有意见？张别两手摆动：“没意见，完全没意见。鸿福姑娘本就是摩天阁重任，是我们黑曜联盟最好的朋友，朋友要走，我们自当欢送。”陈武王，你呢？陈武王连忙道：“我完全赞同张盟主的话。”“好。”陆州也懒得在这里浪费太多时间，转身进入飞撵，语气淡漠：“下一个。”潘仲兴奋地拉上帘子，颇有些趾高气昂地擦了下鼻孔，俯视众人高声道：“出发。”冷罗说：“赵鸿福还不归位？”赵鸿福感觉像是做梦似的，还没缓过劲儿来，冷罗这一叫，他浑身一个机灵，回应了一句，纵身掠上了飞撵。其他人一同上了飞撵。飞撵掠入天际，穿过那屏障的时候，就像是进出水泡似的，毫无压力，轻松至极。飞撵消失的一瞬，黑曜联盟所有修行者，包括张别和陈武王，同时瘫坐在地。飞撵掠过天际，消失不见。过了许久，张别才起身：“会不会是假的？”陈武王摇了摇头：“不可能是假的。”“他不是死了吗？”张别无法理解：“你问我，我问谁啊？黑塔要倒霉了。”在过去的百年时间里，
黑塔的势力急速扩张，前任塔主萧云和终究没有回黑塔担任塔主，而是去了别处追求修行之道。没人知道萧云和去了哪里，修行界却一直有他和摩天阁之间的传说。黑塔，夏峥嵘正在道场中修行，外面传来紧张的声音：“塔主大人，摩天阁的飞碾来了。”黑塔的3000道纹曾被摩天阁一举攻下，那个时候的心理阴影至今还未消散。夏峥嵘倒是平静，淡淡道：“不见。”“这个恐怕不行。”“为何？”“他们已经进入屏障区域了。”夏峥嵘虚影一闪，来到了道场外，看到颤颤巍巍的下属，更是眉头一皱：“随本座出去看看。”“是。”夏峥嵘等人掠出了黑塔，抬头一望，一座飞碾已经破开屏障，稳稳地悬浮在上面。摩天阁四大长老潘仲、周继峰、花月行、赵鸿福悬浮在外，共同俯视着黑塔。夏峥嵘作为黑塔之主，看到这阵仗，心中有些不快，但他还是忍着说：“不知摩天阁驾临黑塔，所为何事？”潘仲朗声道：“阁主亲临，严左使、陆右使、沈护法、李护法，还不赶紧出来？”夏峥嵘不为所动，说道：“这四人本就是黑塔中人，已经不属于你摩天阁了。”潘仲指着夏峥嵘：“夏塔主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们摩天阁的人，什么时候成你黑塔中人呢？”“难道不是？整个黑莲修行界众所皆知的事情。况且本座说了不算。”“我家阁主说了算，让他们赶紧出来。”“你家阁主？”夏峥嵘面无表情，他心想：“你家阁主不是早就归天了吗？”他看着空中的飞碾，稍稍拱手道：“既然如此，那就请陆阁主出来一叙。”“哼，有什么可装的呢？”潘仲却说：“你还没资格与我家阁主对话。”第1825章。这时飞碾内传来淡淡的声音：“潘仲。”“在。”仅仅这两个字儿，便让夏峥嵘心中一惊。那声音，他的眼睛睁开，调转浑身的元气，试图感知碾内修行者的境界。当他的感知能力进入飞碾周围的时候，一股神秘的力量倒弹了过来，嗡的一下，夏峥嵘遭到了巨力反噬，迎面倒飞了出去，一口鲜血喷了出来。黑塔众修行者大惊失色，惊呼道：“这塔主，塔主！”扑通一声，夏峥嵘落地。他满脸惊恐地看着那平稳悬浮着的飞碾，忍着剧痛从地面上爬了起来，单膝下跪，恭恭敬敬道：“陆阁主。”心中除了震撼就是恐惧。当年陆州在他的心里种下了恐惧的种子，至今未消除，甚至成了他修行晋升路上的最大障碍。飞碾中，陆州没有直接回应夏峥嵘，陆州则是淡淡道：“潘仲，本座的时间和耐心有限，手下马上处理干净。”潘仲转身向下掠去，落在了夏峥嵘面前，压低嗓音沉声道：“不想死的话，你应该知道怎么做。还是四先生的方法好用，这时候就得这样。”夏峥嵘当即挥手：“快，快去请他们出来。”潘仲满意的点点头说道：“夏塔主，这段时间他们过得还好吧？”“黑塔自经历集体降格事件以后，衰落了足足百年，正值用人之际，他们都是一等一的人才，我怎么可能亏待他们？”“那就好，阁主说了，如果他们有任何委屈，那你就等着受罚吧。”不多时，沈西、李小莫、严真洛和陆离出现在视野中。当四人看到天空中悬浮着的飞碾的时候，皆是疑惑不解。潘仲则是朝着四人纷纷见礼，然后道：“阁主已经等候各位多时了。”“真
真的是阁主，我还以为你通知的是开玩笑。是与不是，上去一看便知。四人也不理夏峥嵘了，直接飞上了天空，落在了飞辇中箭里。反应最大的就是陆离，老祖宗回来了，他能不高兴？拜见陆阁主。免礼。四人起身。这熟悉的声音，不是阁主又是谁？这时陆州开口道：夏峥嵘在在。黑塔从此解散吧。潘仲看了一眼夏峥嵘，不再说话，朝着飞辇上掠了过去。众人亦是纷纷转身回到了飞辇中，全程保持沉默。这也是啊，有了足够的底气，再多的话都是废话。至于夏峥嵘要选择怎么做，那是他的事儿，只要他能接受后果。飞辇划破天际，轻松自如地穿过了3000道纹，消失不见。夏峥嵘看着空空如也的天际，半晌说不出话来。塔主，他这是在吓唬我们吧？话音刚落，夏峥嵘回身一个巴掌扇了过去，沉声道：召集黑塔上层议会所有核心成员。是。青莲、南山道场，同样接到消息的秦仁月有些不敢相信。速速通知奈何，摩天阁陆阁主回来了。是。秦奈何得到秦仁月的消息，第一时间赶回了南山道场。一路急匆匆冲入道场，见到秦真人便开门见山道：秦真人，陆阁主真的回来了。秦仁月说：信中是这么说，但真假还没有定论。昨日我去了一趟并蒂莲，不在南山道场，故而知道的迟了。秦奈何点了下头，拱手道：秦真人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秦仁月挥挥手说：你是秦家弟子，秦家与摩天阁本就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去吧。秦奈何朝着秦仁月下跪行礼。秦仁月见状连忙将他托起，说道：你如今的修为比我还要高一些，日后前途不可限量，没必要再向我下跪了。长幼有序，岂能乱了规矩。秦奈何越是这样，秦仁月就越觉得自己是混蛋。当初的秦家，但凡我能多关照秦奈何的意见，也不至于会成今天这局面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样未尝不好。秦奈何刚要离开，一道虚影凭空出现在道场的殿门口。秦真人，别来无恙啊。秦仁月吃了一惊，循声望去，这一声招呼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。真的是陆兄。秦仁月惊喜道，正要准备出去，那股特殊的能量已经出现在道场中。秦仁月看向陆州：熟悉的面容，熟悉的气态，这不是摩天阁的阁主又是谁？秦奈何单膝下跪：秦奈何拜见阁主。起来吧。接着摩天阁众人纷纷从外面走了进来，秦家的弟子则是在道场外等候。秦仁月当即道：快，备上好酒好菜，我要好好招待一下老朋友。不必这么麻烦，摩天阁这些年能够平安无事，你和秦奈何做了很大的贡献。这都是应该的。秦仁月随即叹息道：唉，只可惜我个人能力有限，摩天阁人数众多，无法护得所有人周全。秦奈何在一旁解释：哦，百年来青莲和九莲之中也开始出现真人，都是以前卡在16、17命格的修行者。这样一来，秦家在青莲的地位也不是绝对的霸主地位，加上太虚在上面盯着，总有种如芒在背的感觉。在椅子上坐下的陆州说：
能做到现在这样实属不易，你无需自责。你有什么想要的尽管开口。秦人月摆手道：朋友间谈这些，岂不是侮辱了朋友二字？陆周点点头。秦人越好奇地问道：修行界到处都在传言你的死讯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哎，闭关罢了。第1826章。难怪，哎，这100年摩天阁可不好过，还有你那些弟子都被太虚抓走了，以我的能力实在无法阻止。这不怪你，老夫既然回来了，便要将他们全都接回来。陆兄闭关100年，只怕又取得了巨大的进步。事实上，陆周的修为来自蓝法身和金法身两者相辅相成，虽然有至尊之能，却不是真正的至尊。他的命格数只有27个，还有9个命格需要开呢。接下来陆兄打算怎么办？登天。陆周回答。秦人月一惊：陆兄，你打算上天？这真的要上天呐？自然。据我所知，太虚10殿、圣殿还有4帝，他们可都是至尊，除了这些还有12道圣，占12帝之。陆兄，你是不是在跟我开玩笑？你看老夫像是在开玩笑吗？不像。秦人月笑道。二人又拉了一会儿家常，便觉得无聊了。摩天阁的弟子都不在，总觉得少了些什么。没过多久，陆周便要离开。秦人月挽留道：陆兄，干嘛这么着急走？好不容易来了，怎么说也得待几天。不了，老夫还有要事要做。这100年以来积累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强留了。奈何，去吧。秦人月很爽快地道。陆周率摩天阁众人离开。飞辇上，陆周站在舵盘旁边看着前方。这些年你们的修为进步如何呀？出关到现在还没仔细问呢。潘离天说：老朽愚钝，即将真人。真人也就是13夜的修为。冷罗说：和老潘差不多。左玉书说：3年前成的真人。花无道尴尬挠头，为什么落后的总是自己呢？他只是说道：我会继续努力。潘仲和周继峰本想自我介绍，一听四位长老的实力，连忙闭上了嘴巴。他们都得到了太虚土壤的滋养，天赋本来就是上等，100年能有如此进速也在情理之中。秦奈何朝着四位长老拱手：佩服佩服。你也不差。潘离天笑道。潘仲身为掌舵者，指着前方：通道马上就到了。众人点头。飞辇进入了符文通道中，又出现在并蒂莲的上空。这是要去闻香谷？飞辇飞行的方向正是闻香谷。也不知道100年过去，并蒂莲现在情况如何呀？人各有命，不必太过于担心。历史更迭，自古使然。潘离天说。说得好。闻香谷，陆周率摩天阁众人顺利进入。当他们来到那一带古建筑旁的时候，发现早已变得破败不堪，只有少数的2座建筑完好。陈夫。陆周出声，他以众生言音神通将声音送了出去，足以传遍整个闻香谷。果不其然，在闻香谷的深处出现了许多影子，
接着便是有数名修行者一同飞来，悬浮在空。为首者赫然是闻香谷深处居住的上古圣兄钦元。钦元一眼便认了出来，兴奋又惊讶道：“莫陆阁主。”钦元。钦元落了下来：“陆阁主，您终于回来了，钦元一族恭迎阁主归来。”身后所有黄蜂似的凶兽都化作了人形，纷纷落地，齐声高呼：“恭迎阁主归来，恭迎陆阁主归来。”旁边的几名人类修行者却是当场懵逼。陆周看了一眼华印：“你师父可好？”华印这才缓过劲儿来，提及师父陈夫，一时悲从中来，眼圈翻红：“师父他老人家。”话虽然没说完，陆周听了却是眉头一皱。钦元解释道：“陈夫为了延长寿命，不得不自费修为，成了普通的老人，以此换取了35年的寿命，早在65年前便归天了。”众人闻言皆沉默了下来。这是曾经站在并蒂莲最高处的老人，他的声望极高，他胸怀天下，他不畏太虚。不管太虚如何评断，在大汉的历史上，他的名字将会铭记在史书上，名垂千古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陆周才开口：“带路。”华印朝着旁边做了个请的手势，带着陆周等人朝着林间走去。不多时来到了一座坟墓前，坟墓不大，做得干净整洁，墓碑上刻满了密密麻麻的小字，包含陈夫的生平以及生前创下的各种成就和荣耀。大字：“恩师陈夫之墓。”陆周看着墓碑上的字，久久没有说话，也没有人知道他在想什么。他的表情很平静，眼神也没有波动。陆周没有说话，华印等人也没有说话，一同保持沉默。大约注视了一刻钟左右。复生之法终究没能用上。陆阁主不必自责，师父说过，这35年来反而是他过得最充实的一段时间。陆周转头看了一眼华印，陈夫的死说到底和自己有很大的关系。你们在闻香谷中如何？华印说：“我们打算失衡现象结束后就出去开启新的生活。”“这样也好，若有需要尽管开口。”“多谢陆阁主，有这句话就足够了，最起码秋水山有了依靠。”回到古建筑中，陆周从大弥天袋中取出了钦元的命格之心，将其交还给钦元。钦元重拾命格之心，心情愉悦至极。至此，摩天阁除了陆周的徒弟，其他人全部。第1827章。殿中，陆周下令道：“孟护法，联系一下老四。”孟长东点点头：“是。”他取出阵布往地上一扑，怀着激动的心情。孟长东还在想要怎么把陆阁主还在世的消息告诉明世音呢，得给他一个惊喜呀。点燃符纸，没多久画面出现，众人同时看了过去。画面中，老四嘴里叼着一根草，靠在树干上，一脸没睡醒的样子。孟长东说：“四先生。”“谁呀？别烦我。”明世音侧身一甩手，画面消失了。孟长东尴尬地挠了挠头：“孽徒，继续。”“是。”孟长东再次点燃一张符纸，符纸亮起，画面再次出现。明世音背对着符纸光团。这次孟长东学聪明了，开门见山道：“四先生，还不快拜见阁主，直接说，不卖关子，不搞惊喜了。”明世音没有动，依旧背对着光团。孟长东提高声音道：“四先生，还不赶紧拜见阁主。”明世音还是没有动。
众人面面相觑，陆周微微皱眉，怒声斥道：你在作甚？只有四个字啊，但是那熟悉的腔调通过符纸传递了过去，能明显的感觉到明世音的身子出现了细微的颤动，即便如此他还是没有转身，这就让人很费解了。大家都很清楚明世音最害怕的就是师父，为什么不搭理阁主呢？就在孟长东准备说话的时候，明世音动了，他缓缓调转了一个方位，看向光团，露出疑惑不解的神色，说道：你谁啊？别骚扰我了。孟长东一脸无语。完喽完喽，四先生这是脑子进水了，瓦特了。明世音的目光扫过陆周的身影，停顿了一秒不到，说道：一群变态。刷了一下，画面消失了。众人一脸懵逼，一头雾水。陆周豁然起身骂道：孽徒，孽徒就是孽徒啊。陆阁主息怒。孟护法当即下跪解释：可能是四先生没睡好，一眼没认出您。刚解释完，他便觉得这个借口属实是太过牵强啊。哦，也许是有太虚的高手看着他，他不方便，刚才都是故意演给他们看的。啊，对，一定是这样。陆阁主消消气，四先生是什么人我们大家都很清楚，他绝对不是这种欺师灭祖翻脸不认人的人。陆周听了孟长东的解释也觉得有道理。众人见陆周陷入思索，不敢随便开口。待过了一段时间，秦奈何才说道：我也觉得孟护法说的有道理，太虚高手如云，四先生身怀太虚种子，一定有很多人盯着。你以前联系过老四？孟护法摇摇头：几乎没有。潘离天说：也许他不在太虚之中。哦。潘离天继续道：当日抓走丫头的大帝以及突围殿新任殿首属于太虚十殿。潘仲点头说：对，我记得大先生和二先生是被青帝带走的。三先生和四先生是被赤帝带走的。五先生和六先生是被白帝带走的。众人将所知的信息汇聚在一起，整理清楚。九先生和十先生是被上张大帝带走的。众人接连点头，明确了很多弟子不在太虚。这么说的话，四先生的确不在太虚，而是在赤帝那里。赤帝在哪儿？众人纷纷摇头。这种级别的人物，那不是一般人所能知晓和接近的。陆周想起了当初前往十大天启的时候，白帝给了他一块令牌，使得徒弟们得到了天启的认可。如此推算的话，昭月和叶天心应该算是安全，找时间得去看看，他们在白帝那里问题应该不大。剩下的青帝、赤帝，不知是敌是友，无法判断。要想找到徒弟，就得先找到他们。陆周忽然想起了一个人，帝女桑。传闻帝女桑是赤帝的女儿，那么帝女桑应该知道赤帝的下落。准备一下，前往鸡鸣天启。去未知之地。赵鸿福说：当初留下的符文通道比较小，三天做成，只怕容不了太多人。孟长东说：那就分批前往。众人点头。什么时候出发？这时亲缘一族纷纷来到陆周的面前跪下：请允许亲缘一族追随陆阁主。亲缘高声道。陆周想起当初许下的承诺：曾经老夫答应过你要复活你的女儿，她现在何处啊？众人露出惊讶之色：这世上真的有复生之法？亲缘当即激动道：我这就带他过来。他二话不说，带着几名下属飞离了古建筑。没过多久，背着一名昏迷的人形模样的少女掠了回来。观其模样，年纪不大，像是普通人类二八年华的花样年纪。
他的身上毫无血色和人气，甚至有很浓烈的死气环绕，血肉还在，五官面相保全得很不错。秦元介绍道，当年我用定海珠保住他的身体不会腐烂，就成了这个样子。虽说死人比较晦气，但此一时彼一时，看到这少女模样的孩子，大家反而生起了同情怜悯之心。众人看向陆州，剩下的就看阁主怎么办了。这世上真有复生之法吧？理论上说应该有，譬如身为无起族的于正海为何可以复生，若是能解开于正海身上的秘密，是不是意味着掌握了复生之法？再譬如擅长浴火重生的不死鸟火凤，每次死亡之后总能涅槃重生，他们的力量或许不同，但本质一样，都能死而复生。人类修行者坚持认为人类不能永生，以为啊，所有的人都会大限将至，老而死去，这是真正的死亡，至今为止无法解开的桎梏。自然死亡和前者的非自然死亡，那是截然。第1828章，陆州观察了一会儿之后，便站在一边思考对策。复生画卷里的力量能否做到复生？上次在死无涯的身上使用，最终以失败而告终。如今我的修为得到了巨大的飞跃，蓝法身更是发生了质变，或许可以成功啊。清远，你要明白一点，复生乃逆天之举，未必能成。清远下跪道，请陆阁主出手一试，即便是不成功也没什么，还能比现在的情况更差吗？这话说的众人频频点头。常言道，人死不能复生，清远在女儿逝去的这段时间里，该痛苦的已经痛苦了，即便真的没有复生之法，也不过是保持现状罢了。好，老夫便出手一试。众人纷纷散开，让开了足够的场地。自陆阁主出关至今，还不知道他的修为达到了何种境界，还没有见过他出手呢。大家目光灼灼，只等着陆州出手。大约等了片刻，陆州掌心一推，五指泛光，少女悬浮了起来，就像是安然入睡的公主，一身的长裙和她的母亲一样。一道幽蓝色的电弧环绕其身，电弧像是狭细的长龙来回飞旋，绕行三圈，继而进入了少女的眉心。一朵蓝莲出现在眉心闪烁，看到那蓝莲，亲缘心情激动了起来。这世上唯有魔神掌握了蓝莲，这世上唯有魔神破开了桎梏，唯有魔神是复生他女儿的全部希望。陆州拂袖而过，一张画卷飞了出来，众人看到了那画卷，可惜他们看不到上面画着的是什么，就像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挡住了似的。陆州双掌一同推出，意识进入了复生画卷里。茫茫的黑暗世界里，什么也看不到摸不着，耳边再次传来了魔神的声音，没有人可以永生。连续三次笃定的语气过后，在最末处竟还有一句话，我偏不信邪。这句话立时颠覆了前面所有的话，意味着魔神不赞同没有人可以永生这句话，这也意味着魔神极有可能掌握了永生之法。永生而非死而复生，永生远比复生难得多。陆州的意识在无尽的黑暗里到处飞旋，意识扩散覆盖范围不知几何，终于他在黑暗的尽头看到了泛着金光的光源，他朝着光源飞了过去。当他即将抵达光源的时候，无尽的海浪试图抵抗，似乎不希望人类靠近，耳边还有声音传来，
唯有成为弥天神地，方可靠近功德石，否则形神俱灭。那光源扩大，宛若骄阳升空，照亮了整个黑暗世界。陆舟扫了一眼，绵延不知多少万里的世界，美如画卷，春机盎然，只出现了一瞬，又归于黑暗之中。功德石的光华渐渐暗淡，上面出现的金色符号一个又一个地飘向四方。古建筑中众人也看到了这神奇的一幕，一个又一个的金色字符竟然从复生画卷中飘了出来，那些字符充满了生机，进入了少女的身躯当中。众人惊呼出声，这是复生之法。这时闻香谷中出现了细微的颤动，潘离天下令道，所有人散开，为阁主护法。是。众人迅速飞出建筑，守住几个方位。摩天阁众人、清源一族乃至秋水山的弟子们严阵以待。大地继续颤动，陆离皱眉微叹道，复生是逆天之举，难道此举真的引起了天怒？那些诡异而神秘的字符和字印截然不同，充满浓郁生机的字符源源不断地进入少女的躯体之中。亲缘全神贯注，目不转睛地注视着这一切，心脏砰砰不住地跳动。纵使他活了十万多年，在看到女儿即将复活的这一刻，心中亦是激动不已。字符嗡鸣颤动，正好与大地震动的频率一致。亲缘越看越惊讶，从未有人见识过复生之法，也从来没有人掌握过这种足以令世人疯狂的方法。复生画卷飞旋而出，就像是一条丝带一样，化作长龙围绕女孩上下翻飞，一股更加强大的能量排山倒海般的宣泄开来。亲缘感受到了强大的力量，凌空后飞，古建筑顿时被那强大而可怕的力量震碎，化作漫天碎渣。更令人惊奇的是，漫天碎渣在空中像是被定格了似的，没有落下。守在四方的众人回身看了一眼，都被这一幕给惊呆了。极致的控制力，神秘的力量。陆阁主，从始至终，陆舟的表情未曾变化，他甚至没有被古建筑的破损影响到，注意力完全沉浸于复生画卷的调动。他能感觉到那股能量从复生画卷中源源不断地倾巢而出，他甚至也能感觉到一旦稍有不注意就会失败。这力量神秘至极，天道初步领悟天道之力，请继续努力。陆舟没有分神，竟在这时候脑海中浮现出了复生画卷里的字符，想起了系统升级后的天字卷字符，也不知为何竟有一丝丝顿悟。起。那女孩悬浮在空中，密密麻麻的字符像是漫天星辰萦绕着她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又一个更加巨大的字符落了下去，不是进入奇经八脉之中，而是落入了地面。第一个字符落入地面的时候，大地微颤，第二个字符落入，大地剧烈颤动，第三个、第四个，漫天的碎渣终于失去了定格，纷纷落地。陆舟拂袖而过，漫天碎渣都在顷刻间飞了出去。众人惊呼出声，这是神呐、啊！陆阁主经由搬山填海之能，对于这样的修行者，破坏已经无法施展他们的境界。对于绝大多数修行者而言，破坏那总比创造更加容易，复生无疑是比创造更难的一件事。第1829章，随着源源不断的字符落入地面，陆舟的意识在复生画卷里像是被一道巨大的漩涡吸走了似的，在暗无天日的世界里旋转了数圈。他看到了功德石进一步暗淡了下去，
最终熄灭。陆州的意识也在功德石熄灭的时候回归了本体，目光落在了悬浮在空的女孩身上。特殊的能量令陆州啧啧称奇，陆州无法解释也无法明白，他想要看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于是默念天眼神通。在天眼神通之下，他看到了字符落下的地方正徐徐冒起一道道青烟似的能量。守恒法则说，一切能量皆应守恒，从何处来理应到何处去。陆州看向了大地，轻声自语，大地。他想起在深渊中看到的浩瀚星河，他在深渊中修炼的百年时间，大地的力量也在源源不断进入他的丹田气海，使得他的蓝法身得到了极大的提高。这时轰隆一声，剧烈的震动将陆州的思绪拉回。也就是这时候，秋水山大弟子华印大声喊道，古镇要崩塌了，大家小心。亲缘不敢相信，他抬起头看了一眼天空，那原本看不到的屏障在这时亮了起来，就像是一层忽明忽暗的气泡似的。这是古镇在发生着剧烈的变化。亲缘说，我来顶。他踏地而起，化作兽形态在天际展开双翼，其他族人一同飞起与之并列，同时展翼。上古圣兄的力量都在这时大量地倾泻了出去，用以弥补即将崩塌的古镇。这种感觉就像是末日降临，天地崩塌。所有人都紧张至极。陆州看了一眼天空，便继续催动复生画卷，维系那澎湃的生机。这一次使用复生画卷和之前截然不同，他有强烈的预感，这一次要成功了。这种感觉随着地面上冒出青色能量越来越强烈。就在这时，如同海浪一样的力量从天而降，拍打亲缘，亲缘向下坠去。这时天裂开了，古镇的透明屏障支离破碎，狂风袭来，外界的气流涌入，迅速填满了蚊香谷，百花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凋零，古镇没了。亲缘落地之后无力地看着天空，他们活了近十万年的蚊香古镇就这么没了。住得久了难免有感情，亲缘早已将这里当成自己的家，古镇没了如同家没了。天空阴云密布，时不时有大量的凶兽掠过，这是失衡现象的特征。比起200年前，失衡现象减轻了不少，有稳定的趋势。亲缘收拾心情，回身看向陆州和他的女儿，然后看向脚下，咔的一下大地也裂开了。小心，蜘蛛网似的裂缝迅速蔓延。恰在这时，蚊香谷的正当空出现了一道光，如同苍天开眼，光华落下。戒备，赵洪福喊道，这是巨型符文通道。符文通道不偏不倚，正好开在了蚊香谷的正上方。那巨大的光环中间纷纷落下一个又一个的修行者，他们的身后都有一双翅膀。眼尖的亲缘看到这些修行者惊讶道，羽族。是羽族，是羽族。羽族的修行者们排列成阵，最后一位羽族高手从符文通道中缓缓降落，身上散发着巨大的光晕，一双翅膀也比一般的羽族要强大得多。他缓缓降落，出现在天际。亲缘说道，是羽族的飞弹大将军。你认识？羽族并不是一个种族，而是由多数善飞的羽族组成，这便是上古圣兄之一的飞弹大将军，有小帝君之位。潘仲好奇道，那你们亲缘为什么不是羽族啊？说到这里，亲缘露出了尴尬之色，
一时间忘记了自己的处境。清源没有通过羽族的考核，被淘汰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天空中的羽族纷纷降低高度，那飞弹大将军缩小了光晕，高高在上的俯瞰众生。众羽族躬身：大将军，已经到闻香谷了。他的目光落下，看到了下方悬浮着的陆舟，以及那浑身死气的小丫头，也看到了悬浮在闻香谷四面八方的弱小修行者。大渊县第一时间感受到了地面的震动，也知道闻香谷镇的存在，便在第一时间赶了过来。没想到果真如此，闻香谷镇破了。他满意地点了下头，淡淡道：本将军早就和羽皇说过，千里之地毁于一穴，不可小觑蝼蚁的力量。你看，蝼蚁竟能撬动大地的力量。大将军，属下请命，解决这帮蝼蚁。去吧。大约五名羽族飞掠了下来，朝着众人进攻。亲元沉声道：我来。亲元化作一道流星，朝着那五名羽人飞了过去。刀光剑影之间，空间撕裂了似的。亲元一串五，眨眼间击溃了五名羽人。五具千疮百孔的尸体从天而落，砸在地上。摩天阁众人和秋水山弟子们看得惊讶，没想到上古圣兄的力量竟如此强大。亲元遥指当空说道：飞弹大将军。飞弹眉头微皱，声如天音，淡淡道：亲元。这里是我亲元的地盘，速速离开，否则我大开杀戒。飞弹呵呵笑出两声，说道：呵呵，清源，你也是上古圣兄，也算是神君的修为。十万年前，清源跪着恳求羽皇加入羽族，难道这么快就忘了？清源心中微怒，但依旧态度高亢。当年是迫不得已，大地裂变，谁人不想求生？可惜呀，你清源还是入不了羽皇的法眼，如今却守着这小小的闻香谷。我倒以为是谁能撬动大地的力量，原来是你亲元一族。你可知引起大地裂变是何后果？我不管是什么后果，今日就算是羽皇亲临，我也不答应。放肆。第1830章。惊雷似的音浪荡漾出巨大的涟漪，从天而降。亲元掌心朝天，荡出了巨大的阴弓，将阴浪抵消。这短暂的交手使得亲元下降了高度，差点没能稳住。十万年过去了，你真是一点长进也没有。飞弹淡淡道。亲元再次回头看了一眼陆舟，还有浑身充满生机的女儿，一条生命似乎在这时回归了。他感受到了女儿的心脏在这关键的时候跳动了一下，不轻也不重。正是这一次的心跳令亲元浑身一颤，眼圈泛红。活了，活了。飞弹皱着眉头失声道：这死而复生怎么可能？身为羽族的帝君，他不相信人类能够做到这一点。十万年前没人能做到，十万年后也不会有人做到。死亡是真理，真理不容质疑，不容打破。蝼蚁只配死亡。他掌印落下，亲元见状化作流星穿过了那道掌印。亲元的利刃击溃掌印，出现在高空。也就是这时候，飞弹大将军已然来到了他身前，一字一句道：神君终究是神君，我会证明给你看，神君和帝君的差距有多大。小范围的空间凝固，飞弹大将军掌如黑爪，抓向亲元的心脏。亲元解开空间冻结，凝结光晕，挡住了飞弹大将军这一击，凌空后飞了数百米。
飞弹虚影一闪，跟着出现在亲缘面前，一招又一招接连不断，狂风暴雨般的砸向亲缘。飞弹大将军有常胜将军的称号，亦是羽族最骁勇善战的战士，同时他也是羽族最好战的修行者，死在他手中的修行者不计其数。十万年前曾率领羽族攻城略地，成就了羽族城邦，也成就了他的地位。秦元扛了大约数十招过后，再也无力继续施展道之力量，一个规则上的差距便是云泥之别。砰的一下，飞弹大将军一掌命中秦元，将其击落。他表情平静，口吻默然道：杀光，一个不留。是。飞弹大将军将注意力放在了使用复生之法的陆周身上。就在众羽族高手将要抵达闻香谷的时候，陆周身边的少女缓缓落地，众多的羽族高手疯狂扑来。看好他。陆周将少女推了出去，然后踏地而起，冲向天际。秦元抬头，摩天阁众人抬头，秋水山弟子们抬头，血液躁动，精神亢奋。陆周眨眼间出现在羽族高手的群体当中，脚下连开，空间时间都被冻结。极致的天象之力附带规则，击中所有羽族高手。待那些羽族高手横飞的同时，陆周脚下的莲花飞出一朵朵小型莲花，每一朵莲花之上附带幽蓝色的电弧，呈漩涡旋转之势划破天际，穿过羽族人的胸膛。飞弹大将军目光一沉，无法理解，明明不是至尊的气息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故意隐藏手段吗？他不敢小觑陆周了，当即化作流星横向直逼陆周的面门。砰的一下，一掌打了过去，陆周抬手相迎，两掌相撞，两者僵持，陆周长发飘扬，一道道电弧从脚下升腾而起，从腿部到腰间，从腰间到头部，遍及五官，遍及双眸，蓝瞳深邃，摄人心魄。飞弹大将军头皮发麻，心情沉入了谷底，面露恐惧之色。魔！陆周奋力向前一推，爆发一小部分天象之力，飞弹大将军的手臂被强大的力量吞噬。啊！飞弹横飞了出去，他二话不说，掉头即飞。陆周爆发完天象之力后，感觉到一阵虚弱，但很快丹田气海又源源不断地补充大量的天象之力。陆周施展大挪移神通，抛出十只沙漏。定。这一声定令飞弹大将军的灵魂跟着一同颤动，表情顷刻间都被惊恐吞噬。以十只沙漏为中心，强大的电弧和蓝光笼罩了整个闻香谷。昔日百花争艳的地带，山川河流，飞禽走兽都化作了雕塑，定格不动。陆周的第一目标便是这飞弹大将军。飞弹有小帝君的实力，在十只沙漏中应该会是第一个解除时间禁锢的目标。在天地万物定格的这几秒时间里，陆周果断虚影一闪，来到了满脸惊恐的飞弹面前，右手中出现了未明剑。未明剑被源源不断的天象之力和少量的天道之力包裹，游龙环绕，摧枯拉朽般洞穿了飞弹大将军的胸膛，连带空间一同刺穿，一招足矣。时间定格解除，陆周将十只沙漏收回。众人只觉得眼前一花，没看到过程，只看到了结果。飞弹停滞在了虚空里，胸口出现了一个血洞，鲜血顺着血洞落下。众受伤的羽族高手皆惊恐地看着飞弹大将军，他们的常胜将军竟然受伤了。大将军！众羽族高手从四面八方飞了过去，刚飞到半空，
飞弹大将军抬手制止了众羽族高手靠近。他们一脸懵逼地看着大将军，不知道他为什么要阻止大家。战斗没有持续，飞弹大将军缓缓转过身来看向陆州。陆州的模样已经恢复，没了蓝瞳，没了电弧，但他身上不可抗拒的威严和气势尚在，彰显着他不可侵犯的地位和尊严。飞弹大将军呵呵笑了起来，收起了所有的傲慢态度，用敬词说道：您为什么会在这里啊？羽族高手们一脸懵逼。陆州面色平静：玉皇派你来的。飞弹大将军清点了穴道，鲜血不再流。